大家好，欢迎来喵吉冷知识。今天聊聊猫的惊叹特征，它们的跳跃能力。你知道吗？猫咪能够跳相当于它们身体高度6倍的地方，这因为它们的后腿肌肉非常强壮。猫咪的后腿肌肉是它们跳跃能力的关键。当猫咪准备跳跃时，它们会弯曲后腿，储存能量，然后迅速伸展腿部，将能量释放出去。这样的动作使得它们能够轻松跳到高处，比如柜子顶部或树枝上。对于野外生活的猫咪来说非常重要，它们需要跳到高处来躲避掠食者，或是从高处观察和追踪猎物。猫也会利用跳跃来跨越障碍物，快速移动到另一个地方。你可能会注意到，猫在跳跃前通常会短暂地观察目标并评估距离。它们能精确计算需要用多少力量来达到目标，这也是为什么跳跃几乎总是非常准确。除了肌肉力量，猫咪的骨骼结构也有助于它们的跳跃。猫咪的脊椎灵活，能够在跳跃时弯曲和伸展，增加跳跃的距离和高度。它们的前腿有助于着陆时保持平衡，减少冲击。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分享，欢迎逛逛资讯栏有趣宠物用品。喜欢请按赞与订阅，谢谢。